这是摩托车，充电的摩托车，超好笑的，拍一下吧。摩托车，嘿嘿嘿，个人的充电的摩托车，这是一家，这是一家什么饰品店？哇，这是一家什么？卖什么呀？鱿鱼，看起来好像不错，但是要价钱。什么？这也是一家服饰店哎。这是一家服饰店啊，这也是一个个性小店。休息中，前面有个帅哥呢。哦，房间大一点。这是一个个性小店。这是一个，这是剪头发的美发院。什么？